这里是无。真是个不错的。三。别担心，你所在的他们是一通过心理感觉怎么还机会成为你守护世界的好帮手。为了迎接你的到来，我特意准备了一些小礼物。那么现在就派出几只卡机到镇子外的广阔世界冒险吧。世界各地波波森林是大地女神维亚的领地，所以有时会发现一些可以进入的地点。瞧，你的探险队发现了林间小径。哪只卡机最可爱？我觉得他们个个都超级可爱，看看他们怎么说。越强意味着战利品越丰厚。哇，赏心悦目的战斗，如果要我给你们打分，那肯定是满分。波波森林一直，可如果我没记错的话，附近应该有个古代遗址。在冒险中，你可以根据卡机通常，其中近战组卡机更适合承担伤害，而突袭组和远程组的卡机各自有着不同的战斗方式。哎，你知道吗？在冒险中，给卡机们，比如把两个松果啊什么的藏起来，让他们去寻找。
冒险中会获得未鉴定的武器或者宝石，这就需要用到镇子里的魔法石了。不错嘛，是新的武器和宝石，现在就给卡基们装备上吧。给奥古、卡布和麦朵都穿上装备后，探险队的实力就会大幅增强了。现在队员还是太史长老正在为我们招募新队员，不过看起来似乎不太顺利。Look.